手牵着手，牵着手，牵着手，牵着手。哎呀，快问快问，当着我们大家的面去问，免得金锁赖账。我们给你做主。问什么？这是不需要问的嘛，就这么一回事情，大家心知肚明就好了，别这么啰嗦。其实有些事情是放在心里的，它又不是挂在嘴上的。你什么话都放在心里，别人怎么知道呢？快问呐！是啊，快问快说。如果不说的话，那我们就把金锁带到云南去了。诶，我好像缺个嫂嫂。金锁跟萧剑挺合适的。哎呀，小燕子，你说什么嘛？好像我一点自主权都没有，整天啊骗你们把我送给这个送给那个的。好，那你的自主权是什么？你到底要嫁给谁呀？哎，你们一个个明知故问，真烦死了。金锁，我柳青是一个粗人，讲话不像尔康、永琪他们那么好听，那些肉肉麻麻的句子、诗啊词啊，我一句也不会。什么海誓山盟，我也不懂。这辈子只有一次吓得我魂飞魄散，就是你掉下悬崖的那一刻。当时我脑子里闪电一样闪过一个念头：如果你活不成，我以后该怎么办？这个念头把我自己给吓住了。后来我给你接骨的时候，你大叫一声，痛得晕了过去。当时我差点也晕了过去。我这才知道，爱一个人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好了，这是我这一辈子讲的最肉麻的一句话。金锁，你到底要不要嫁我？你真是那个什么藏什么露。深藏不露，一鸣惊人。柳青啊，你真是太不简单了。哎呀，金锁，你怎么说？你快回答人家。我还有什么话好说？给他骗走了就对了。萧剑，你能不能问一问贺大哥，我们可不可以借他这个地方办个小小的喜事，就像当初我们帮蒙丹和韩香那样？金锁没有爹娘，他唯一的亲人就是我了。在我们大家分手之前，让我了了这段心事，让他们两个洞房花烛一下。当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不能和你分手。你的温柔是我今生最大的守候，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让我们策马奔腾，途中人世繁华。让我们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让我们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多谢啊，多谢！恭喜啊！来，上菜喽！
新婚，为了庆祝皇阿玛原谅我，为了庆祝一大堆的好事情，我做了一桌子酒菜给大家吃，全是我做的啊！紫薇跟金锁根本没有帮忙，因为我知道，我要是不好好表演一下，你们大家会把我这个酸辣红烧肉说一辈子的。真的，今天的菜啊，全是小燕子自己做的，真不简单哎！我只是帮她洗菜、打下手而已。她这么有心啊，你们可要用力的吃，使劲的吃，努力的吃哦。哎，等一下，在吃饭以前呢，我还有篇吃饭论，小文再吃吧。啊？吃饭论？你什么时候变成学问家了？好，快论吧，大家可都饿了。好。人呢都是要吃饭，早上要吃饭，中午要吃饭，晚上要吃饭，饿了呢要吃饭，不饿也可以吃饭。春天要吃饭，夏天要吃饭，秋天要吃饭，冬天也要吃饭。这本来是小燕子的一篇作文，原来的题目叫做《如人饮水》，小燕子就做了一篇喝水论。现在她把喝水2个字改成了吃饭，又成了吃饭论了。当初啊，她的喝水论曾经让皇阿玛评为淹死了孔老夫子的杰作。这个男人也要吃饭，女人也要吃饭，小孩也要吃饭，老人也要吃饭，猫要吃饭，狗要吃饭，猪也要吃饭呢。人呢当然要吃饭啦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吃饭，明天也要吃饭。好了吗？我们可以吃饭了吗？哎呀，不忙。当初我们跟皇阿玛去出巡的时候啊，紫薇呢烧了一桌的菜，给这些菜啊都取了一些好好听的名字，什么凤凰油、比翼鸟，吃的皇阿玛是眉开眼笑啊。所以呢，我要学习一下。刚刚我在厨房里面想破了脑袋呀，给这些菜每个菜都取了名字。这4个字的词啊，我也会说。以后请大家不许再笑话我了。你还起了名字，不简单呐，赶快说说吧。这个叫什么？那个呀，那个的名字叫大蟹8块。大蟹8块啊！哎，怎么会有菜叫这个名字啊？我吃了一定消化不良，我还是换一样吃吧。我吃这个。这个叫什么？哦，那个是狗血淋头。狗血淋头！天哪！我吃这个，这是什么？那个是脑袋开花。啊？脑袋开花？那我得研究研究再吃了。为了安全起见啊，我吃这盘卤味，总可以吧？那是断手断脚4分5裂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吃这个肚丝总没错吧？那是开膛破肚。什么？开膛破肚？有这样的菜名吗？啊哈，今天有没有素菜？我今天吃素。诶，我吃豆腐就好了。哎，那不是豆腐，那是猪脑，我给它取名字叫脑浆迸裂。一盘比一盘厉害。我来给你们大家通通介绍一遍吧。这个菜呢叫做狼心狗肺，这个菜呢叫做白刀子进红刀子出，这个是碎尸万段，这个是粉身碎骨，那个鱼头呢就是要头一颗，那锅鸡汤就是要命一条。啊！嗨，你挖空心思要倒我们的胃口是不是啊？哎，为什么人家紫薇上次做菜起的名字都那么雅致呢？什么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凤凰台上凤凰游，秦桑低绿枝，燕草如碧丝。怎么到了你这儿都变得这么难听呢？这怪不得这含香能引蝴蝶，你就只会引蜜蜂呢。你如果不取名字呀，我们还吃得下去。现在你让我们怎么吃？真是难得啊！你没有把肝脑涂地、行尸走肉、柔肠寸断、五马分尸、血流成河这些菜端上来，已经是对得起我们了。好吧，你不要再介绍菜名了。为了庆祝这些美好的事情，我们来个行酒令如何啊？哎，好，
好，来行酒令，把这些奇怪的菜名都忘掉，不然呐，真的吃不下去了。好好好，行酒令，但是不可以太难啊。好，我们来说个最简单的吧。我们每一个人呢，都说一个3个字的词，这个词呢必须颠来倒去念3次都能通，说不通的呢就罚酒。好，例如我先来啊，舍不得，不舍得，舍得不？好，我来。做人难，难做人，人难做。无底洞，洞无底，底无洞。大风吹，吹大风，风大吹。好花开，开好花，花开好。上高山，高山上，山上高。鹤顶红，红顶鹤，鹤红顶。这个好难啊！你们还说不难呢？哎，快说快说，要不然罚酒。哎，说就说嘛，我也有一大堆啊，不过只有3个字的嘛。哎，是啊，只有3个字嘛，想一想啊。不用想了，我说。牛吃草，吃草牛，草吃牛。罚酒，这个吃草牛已经有一点勉强了，还能通过。草吃牛是什么东西啊？草怎么能把牛给吃了呢？赶快罚酒！哎呦，有了！我想到一个很通的了。是什么？再给你1次机会，快说。放狗屁，狗放屁，放屁狗。一眨眼，我在南阳已经停留了半个月。看来，你们几个的决心依然没有动摇。阿玛，请原谅我们。不要再提“原谅”2个字了，你们提的次数太多了。大理，那是个很遥远的地方啊，一定要去那么远吗？例如南阳、洛阳也都可以呀。离开北京近一点，我们好歹大家见面还容易一些。可是我刚认了一个哥哥，小姐的家在大理，听说那儿好美，是我们心心念念想去的地方呢。小燕子居然有个哥哥，哎呀，这可是一大新闻呐！你们怎么这么多的故事啊？让我们这些做长辈的，整天处在一种震惊和不知所措里，啊？你们要去大理，看来是不管我怎样的说服你们，你们都不会为之所动了。大理是这些日子以来我们大家的一个共同目标。我们一天到晚都在逃亡，生活在追兵的刀光剑影里。安慰我们的就是那个遥远的地方。每次谈到大理，大家就好像看到了一个世外桃源，那里有山有水，有花有草，没有压迫，没有战争，是个理想境界。我们在那兵荒马乱、朝不保夕的生活里，真的好向往那个境界呀！就好像只有那儿才能带给我们安定和幸福。久而久之，大理就成为我们大家的一个梦。听起来是很美啊。我虽然不能赞同你们这种近乎逃避和放逐的做法，但是不能不尊重你们的选择。那么，我要和你们说再见啦。傅大人，请代我向皇阿玛道歉。我成为大清第一个出走的阿哥，真是对不起他。请他包涵体谅。不论我在何方，我对皇阿玛的敬意和爱意将会永远不变。既然我要走了，我们大家见面就不知道是何年何月了。明天中午我在城里的醉仙居包了一个房间，大家来好好吃一顿，算是我给你们几个的践行吧。就我们5个啊，话家常，你们那些朋友就不必参加了。
又要吃饭呀？哦，好，反正人都要吃饭，我们去。应该是我们给阿玛践行才对。想不到你们几个今后就要远离家乡，我的心里还是不能不难过。不光为我自己难过，我还为皇上难过。对皇上而言，他能够赦免你们，确实是不容易。你们几个的确是闯下了滔天大祸，皇上的宽恕最起码应该得到你们的感恩。为什么连感恩都没有呢？阿玛，我们确实感恩，可是感恩是一回事，伤心是另外一回事。我不得不承认，对于皇上，我们有敬，有爱，有怨，有恨，有怕。那种感觉是很复杂的，说不清楚的。他不是一个普通的爹，他操生死大权，这个权力非常可怕。父母子女之间生气吵架，立场不同，做法不同是经常有的事，任何家庭都有。可是，一生气就要杀人的，却只有他一个。讲得好啊，紫薇！一生气就要杀人的爹只有我一个，可是你的脑袋还是在你的脖子上，你这张嘴还是能说会道的。皇上，皇阿玛，皇阿玛，皇上，紫薇，你管我叫什么？皇上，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个阿玛你是不要认了？是你不要认我了。在我舅公舅婆出现的那一天，你已经亲口否决了我。你不相信我娘，你认为这是处心积虑策划多年的大骗局。想到我娘终身的等待，却换来了处心积虑策划多年的大骗局，我真为我娘心痛叫屈啊！何况那天，你斩钉截铁地对我说：“不要叫朕皇阿玛，朕不是你的皇阿玛。”这些日子以来，你这些话常常在我的脑子里一次又一次的回响，所以，即使你现在还要认我，我也不要认你了。说得好厉害呀！可是你不仔细的想想，那天有多少状况一起发生了？你娘完全是让你给连累了。如果不是你撒下瞒天大谎，让我痛彻心扉，我怎么也不会让3个老百姓给糊弄住啊！糊弄？皇上，你说糊弄，就是说真相大白了。紫薇的舅公舅婆是故意那么说的，是不是？那3个老百姓才是处心积虑的大骗局，是不是？我没有去调查，但是心里已经明白了。如果我去调查，才是对雨禾的侮辱。雨禾不是那样的人，他不会欺骗朕的。那天我是气糊涂了。你说的对啊，我配不上你娘，因为我冤枉了她。都起来吧，都起来吧，不要跪我了。这里是南阳，我是微服出巡，所以大家把称呼都改一改。我是老爷，你们大家都坐下，跟我吃一顿家常便饭。来，福伦，你跟我坐，他们几个小辈就坐在对面了。阿玛，我怎么都没想到你会亲自到南阳来。我是没办法呀，我前前后后调了多少人来找你们呢？做一个不许伤害你们，又一个毫发无伤的带回来，结果你们还是弄得遍体鳞伤，一下子摔马车，一下子掉悬崖，一会儿眼瞎了，一会儿受伤了，听得我胆战心惊，坐立不安呐。这才把福伦也派来呀。结果你们个个伤痕累累，还负着气不要回家。
你们要我怎么办呢？是下圣旨命令你们，还是我亲自来请你们呢？阿妈，让你这样操心劳累，我真是该死，我太对不起你了。不要说对不起，此时此刻我不是皇上，我只是一个失去了儿女的父亲，而且是一个没有骄傲、没有火气的父亲。孩子们，在外头流浪的日子还没过够啊！冬天很冷啊，已经下了好几场雪了。漫长的冬天，你们在外头怎么过呀？书房斋里火炉已经准备好了，棉袄也准备好了，厚厚的棉被也都准备好了。明月彩霞，小桌子小凳子，天天都盼着你们回去啊。那是鹦鹉，天天在窗户格子底下喊：“哥哥吉祥，哥哥吉祥。”花妈，请你不要对我好，你骂我也可以，凶我也可以。对我吹火的瞪眼也可以，就是不要对我好。我已经决定了，再不回那个回忆城了。你一对我好，我就没辙了。所以，请你不要对我好了。回忆城？是。我们大家都把皇宫叫做回忆城。那个地方已经是我们的回忆了。你们总不至于连跟我吃顿饭都不愿意吧？坐下，坐下，坐下。小燕子，我从回忆城里给你带来了你最爱吃的杏仁酥。你大概很久没吃到杏仁酥了吧？紫薇，你最爱吃的核桃糕我也给你带来了，还有绿豆糕，松仁花糕，还有枣泥馅饼。我记得你们都最爱吃这些小点心了。我是临时决定要带这些小点心来的，所以把御膳房弄得手忙脚乱。可惜路上走得太久了，就算是快马加鞭、日夜兼程，也还是耽误了好几天。哎，快吃吃看，看看还新鲜不新鲜了。两个丫头啊，我常说你们亲切的像我的两只手。你们想想看，我怎么能失去我的两只手呢？你们有气，有失望，有委屈，现在也都该过去了吧？我也有气，有失望，有委屈啊！你们把我的爱妃都弄丢了，我不是也让她过去了吗？你们两个是我心爱的女儿，我不能让你们流落在外面。更何况你们还拐走了我心爱的儿子和臣子。花妈，对不起，我犯了好多的错误。不要说了，紫薇，你的眼睛怎么样了？诊好了吗？我带来好多太医，一会儿让他们给你会诊。皇阿玛，好珍贵的3个字啊！好了，擦干眼泪，赶快吃东西。吃完了东西，回到那个贺家去收拾收拾。你们那些生死之交我也听说了，
他们都拼命地保护你们，个个都有功。等我们回到回义城，再给他们论功行赏。皇阿玛，你这样待我们，我心里很感动。有任何的委屈，现在都不存在了。但是，我们不能跟你回去。我知道不应该再说不要了，可是我和我哥哥相认了，我现在有个哥哥了，我想和他在一起。我们决定了，要去云南大理。哥哥？什么哥哥？关于这个哥哥，我得跟老爷慢慢解释。你们还是不肯回去？在那个回忆城里，我和小燕子都是异类，实在没有容身之地啊。有我撑着，怎么会没有容身之地呢？有你撑着，仍然会有我的舅公舅婆出现，仍然有老佛爷的怀疑和不满，仍然要面对皇后的疾言厉色。最后，当人人都在指责我们的时候，您就动摇了。看来你们这口气还是没消啊。你们两个怎么说？皇阿玛，从小你在我的心目中就是一个顶天立地的大人物，一个叱咤风云的皇帝，光芒万丈，不可一世。可是距离我却很遥远。直到此时此刻，我才深深感觉到，你也是一个慈爱宽容的父亲。我真的非常非常想跟随你，也以做你的儿子为荣。可是重回皇宫，真的让我们四个很为难。我们劫后余生，最怕再入苦海。阿玛，请你原谅。皇上，在这次逃亡里，我曾经被砍了2刀，差点失去了我这个右臂。我知道失去手臂的痛，实在不忍心让您再痛一次。但是，紫薇和小燕子在宫里饱受迫害，他们又不懂得人情世故，再次犯错的可能性太大。如果您真的爱他们，不如放了他们，让我和永琪也跟他们一起去流浪。小舟从此逝，江海寄余生。算是您对我们的恩赐吧。他亲自跑到南阳来接你们回去，他居然能够放下身段，日夜赶路到南阳。你们的眼睛怎么红红的？哭过了？来，快吃，这是御膳房的点心，平常还都吃不到的呢。他带点心来给你们吃。小姐，这都是你们最喜欢吃的点心啊。是啊，皇阿玛说，连夜要御膳房做出来的。看到皇阿玛这样，我觉得我们好残忍，好自私。他几乎是在迁就我们，讨好我们。许多他从前不说的话，现在都说了，说的那么低声下气。可是，我们还是坚持不回去。我们比他狠心啊！我们不能再来第2次了。好不容易离开了皇宫，好不容易来到了南阳。如果我们再半途而废，以后怎么办呢？如果我们再遇到第2个香妃，这个闲事我们还管不管呢？这次遇到皇恩大赦，我们死里逃生。下次呢？下次呢？就是。他亲自来南阳，他说要接我们回家。他说他不是个皇上，只是个没有骄傲、没有火气的父亲。听了这些，我真的不能不感动。他没有派人追杀我们，那只是一个误会。我娘的事，他也明白过来了。看
砍头不过是要吓唬我们。小燕子，你赶快跟我说一些他不好的事情，免得我又举棋不定了。我看你们就算了吧，大家改变路线回北京去吧。我和柳红、金锁重新把惠宾楼开张，你们回去继续做你们风风光光的格格、阿哥和御前侍卫，这样大家随时可以见面，可以和大杂院的老老小小聚会，不是挺好吗？我看你们就忘记大礼吧，大家都打道回府，各归各位，也免得我们一南一北分了2个地方。金锁从昨天晚上开始就在为分别掉眼泪了。就是，小姐，你最气的就是皇上否决了太太，现在他已经想明白了，你的气也就应该消了。他好歹也是你爹啊！如果你真的要去大理，我哪一年才能见到你呢？不要去了，回宫吧。小姐，你生气了？我当然生气了，而且非常失望。我已经勾画出许多的图画，到了大理，我们要怎么的生活？现在看样子，我们永远到不了大理了。我们没有说要回宫啊，也没有答应皇阿玛。小燕子，你不可以再回到那个回城里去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是我的妹妹，你就跟我走。小燕子，你听我说，我要告诉你，我们何必那么激动呢？我们大家并没有要放弃大理呀。那有我们的梦想，是我们理想中的天堂，我们不会让它轻易失去的。啊，我们到外面散散步去，我给你从长计议，好不好？我们外面谈。难怪萧剑会生气，好不容易把我们带到这里了，我们居然想回去。我看我们还是仔细想想再说吧。你到底要跟我谈什么？谈你跟小燕子的杀父之仇。刚才在屋里，你是不是几乎就要脱口而出了？如果我不把你拉出来，你就准备在大家面前，把你苦苦隐藏的秘密就这么公布了。你不是说不会剥夺小燕子的快乐吗？如果你不小心说出来，你认为小燕子还会快乐，还会开心吗？难道你知道了？你怎么会知道的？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只是猜测。我把跟你认识以来的点点滴滴拼凑在一起，觉得你的身世很不简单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你的杀父仇人就住在回忆城里，和我们每一个人的关系都很密切。你怎么猜出来的？难道我猜对了？那个人是……不会吧？你猜的是谁？你就告诉我吧，你是一个坦坦荡荡的人，为什么要吞吞吐吐呢？你越是吞吞吐吐，我就越着急。难道那个人是老爷？你太厉害了！没想到什么都瞒不过你。你猜对了，就是那个人。他就是你们那个卧农帮的帮主。真的是他？不错，就是他。那你的父亲到底是谁？我的先父就是当过知府，后来因为文字狱被乾隆斩首的方知行。方知行？文字狱？文字狱。我爹做了一首诗，被冠上了反清的思想。牵连我们家每一个人，当初有的砍头，有的入狱，被处刑的共有19口。对，
你们那个瞌睡龙，就是我和小燕子的杀父仇人。你有意接近我们，不只想认妹妹吧？还想混进皇宫？不错，我是很想混进皇宫。今生我唯一一次有了报仇的机会，就是装扮成萨满法师接近了乾隆。我看着他，跟他四目相对，那一刹那，我要取他的性命，简直轻而易举。我也差点做了。好险啊！那你后来为什么又把机会放弃了呢？是为你们每一个人，我实在没有想到，和你们几个萍水相逢，你们居然对我推心置腹。我这个人，别人对我推心置腹，就愿意为对方粉身碎骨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在江湖中能结交这么多生死之交的原因。那天，我看着你们几个为了蒙丹和韩香去冒生命的危险，也看着你们几个对瞌睡龙的那种崇拜、依恋和矛盾，体会到你们一面欺骗他，却一面爱着他的情绪，我下不了手。多亏你手下留情，不然真的会天崩地裂，不可收拾。小姐，这个秘密千万不能让小燕子知道。为什么不可以让小燕子知道？你想想清楚，小燕子跟永琪已经海誓山盟了，她将来就是皇上的儿媳妇儿。如果她知道了自己的身世原来是这样的，她还能跟永琪成为夫妻吗？这正是我矛盾痛苦的原因。为了小燕子的幸福，似乎应该死守这个秘密。这也是为什么我曾经想送你们到这儿就离开你们，连妹妹都不要认了。后来我发现，小燕子已经进了宫，认贼作父。认贼作父，这4个字太严重了。对你来说，当然太重了。那个瞌睡龙是你崇拜的对象。对我来说，我们全家的死难，只有我和妹妹仅存。小燕子又阴差阳错地进了皇宫，当了格格。是不是我死去的父母在带引这条复仇之路呢？不能这么想，太偏激了。小姐，文字狱是每朝每代都有的事，是每一个帝王对思想的统治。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你，你的先父是不是有反清思想呢？如果他有，他就该死吗？不是他该死，是他犯了大忌。也许有一天，我们这个时代会进步，人类会走到一个言论自由、思想自由、信仰自由的时代，但绝不是现在这个时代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文字狱的死难者是思想的殉难者，是为理想而死的。看样子，你们一个个仍然对他死心塌地。因为在我们心里，也有一股正义感，就是这股正义感，让我们不顾一切的去救韩香。也是这股正义感，让我们不能抹杀皇上的好，皇上的英明。其实，皇上对小燕子真是宠爱有加。他明明知道小燕子不是格格，却依然对她视如己出。如果说皇上使小燕子成了孤儿，可冥冥之中却有一股力量，把小燕子牵引入宫，让皇上成了他的父亲。这不是一种很神奇的回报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让小燕子继续当他的还珠格格，让他继续把杀父的仇人当成爹吗？有什么不好啊？只要他不知道真相，他会做一个快快乐乐的还珠格格。只要皇上不知道真相，
皇上依然会对小燕子宠爱到极点。上苍用另一种形式把这个血海深仇化解。你自己也说过，报仇不是你生命的主题，你也不会把小燕子变成一个满心仇恨的人吧？是啊，所以我很矛盾。那么，这个血海深仇要怎么办？你这个血海深仇要报起来，并不容易。万一失败了，又有多少颗脑袋要落地？包括被你救下来的小燕子的脑袋在内。万一侥幸成功了，你却杀了一个好皇帝，成了整个中国的罪人。你的家和国比起来，哪个重？尔康，我不得不承认，你的聪明、你的才智、你的观察力和说服力，让我自叹不如。乾隆有你这样的臣子是他的福气，可惜啊，他不知道珍惜。我就说，不能和你们这些人在一起，跟你们相处久了，会忘记自己是谁。我记得有人跟我说过，人生最大的美德是饶恕。谈这两个字好容易，做这两个字好难。我怕我没有这样的胸襟。为了小燕子，试试看。梦里听到你的低诉，要为我遮风霜雨露。梦里听到你的呼唤，要为我筑爱的宫墙。一句一句，一声一声，诉说着地老和天荒。一丝一丝，一缕一缕，诉说着地久和天长。梦里看到你的眼光，闪耀着无尽的期望。梦里看到你的泪光，凝聚着无尽的痴狂。一句一句，一声一声，诉说着地老和天荒。一丝一丝，一缕一缕，诉说着地久和天长。哦哦，天苍苍，地茫茫，你是我永恒的阳光。山无棱，天地合，你是我永久的天堂。哦哦，天苍苍，地茫茫，你是我永恒的阳光。山无棱，天地合，你是我永久的天堂。梦里看到你的眼光，闪耀着无尽的期望。梦里看到你的泪光，凝聚着无尽的痴狂。一句一句，一声一声，